170集。燕国公颤颤巍巍地站起身，他着急地看向李明瑞，这孩子真是太大胆了，同南疆比马球这样艰难的差事也敢揽在自己肩头，他已经是状元了，又有燕国公府，何必非要做这种冒险的差事？胜利了固然扬名立万，可一旦失败了，他以前经营的优势都会丧失。南疆人既然敢以马球定君臣，可以看出他们的实力是很强的。大唐马球已经落寞很久，即便他很有本事，也不一定能挽回局面。燕国公此时觉得李明瑞太傻太冲动，他恨不得把李明瑞揪下来好好教训一顿。二老爷在一旁虽然面色愤慨，但心里早就乐开了花，见南疆马队接连以灵巧取得比分，二老爷放心了。李明瑞这么丢脸，皇帝哪会饶过他？状元郎，谁说状元郎不会被问罪？也许用不上李明瑞求取皇帝的心上人宁心，他就被皇帝彻底的讨厌了。萧欢是代替二太太陪伴二老爷过来的，他见李明瑞像是被南疆人打傻了一样，开心极了。木头，笨蛋，就你这样子还想做燕国公？我呸，不做牢房就不错了。宁心又会是怎样的表情呢？萧欢的目光在彩棚中找到了宁心，萧欢冷笑，他倒是显得很平静啊。当李明瑞被南疆人打趴下，折损了大唐的国威，皇帝的权威，让大唐损失了一大片土地，到时候宁心你还能这么平静吗？不过如果李明瑞输了，他还会同皇帝说求娶宁心吗？万一宁心入了宫，萧欢最看不得宁心得意了，所以他的心思最为复杂，既盼着李明瑞出丑遗臭万年，又不想宁心入宫。萧欢默念，事情怎么就没有两全其美的时候呢？贤妃同样也很纠结，不过她比萧欢好一点的就是她明白太后绝不会轻易让宁心入宫，可是太后如果能阻止皇帝的话，贤妃也进不了宫的，关键在于皇帝，可谁能影响到皇帝的决定呢？贤妃的眉头皱得很紧，皇帝对宁心好像和以前不大一样了，是他的错觉。皇帝除了刚开始大有深意地看了宁心一眼，此后就再也没有看过他。贤妃此时才咀嚼出一股别样的味儿，到底是怎么回事？齐王和宁心是在场中最不紧张的两人，他们都明白这是李明瑞制定好的打法。齐王忍不住又看了宁心一眼，你倒是信得过他，就不怕他眼砸了？事关大唐的脸面，你敢这么玩？哼，大唐的兴衰同我何干？我不信他姓谁，当年我能用这个法子打赢了你，现在他打不赢南疆蛮夷，你是太小看了自己，还是太高看了南疆蛮夷？两人的目光交上了火，齐王脸色阴沉，宁心笑意盈盈，扭头不再看齐王，转而望向不曾丧失志气的李明瑞。加油，你一定能赢。比分进一步拉大，所剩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大唐马球队的队员很急躁，仿佛也丧失了胜利的信心，打法很凌乱。南疆人灿烂的笑脸映衬着大唐人的失落，一切都已经显示局面已经不可逆转。可就在此时，一直充当炮灰的平王世子大吼一声，南疆蛮子，你们找死。平王世子冲了上去，他潇洒帅气的动作吸引了在场所有人的目光，他不惧生死的抢球动作让在场的人都很感动，鄙夷着浪费时间戏耍平王世子的南疆人。大唐的人纷纷吆喝起来，世子加油，世子加油。他一向是桃花灿烂纨绔作风，可此时他爆发出来的韧劲和永不言败的勇气吸引了少女们怀春的目光。原来总是胡闹的平王世子也有男人的一面，也有英气逼人的一面，他总算是抢到了马球，狠狠地击给了李明瑞。平王世子的身体稳落下马，他喊道，兄弟全靠你了。
如此悲壮，如此的信任，在场的大唐人不由得热泪盈眶。生死关头还记得兄弟的男人实在是太有味道了。平王世子在这一瞬间高大了不少。平王妃热泪盈眶，抓着平王的手说，这是我们的儿子，他算是长大了。平王也是感动的，安慰爱妻道，是啊，他本是本王的儿子。李明瑞接住了马球，兄弟们冲，莫要辜负世子的嘱托，你们掩护我。好。平王世子用落马的悲壮激励了涣散的士气。当李明瑞不顾发布命令一心猛攻的时候，他打马球的技术完全的展现出来，力量和速度的美感，孤胆英雄般的冲入敌人阵营中，这一切刺激着在场所有人的感官。李明瑞太帅了，太吸引人了。宁心放开了紧握的拳头，欣慰的笑容挂在嘴角，成了，他做的比他想的还要好。原来反败为胜后的碾压是最吸引人的。当当当，李明瑞全力猛攻，大唐马球队的队员抢到球就击给他，李明瑞展现了精彩绝伦的射术，随着铜锣声响起，大唐帝国的君臣齐声高喊，赢了，我们赢了。皇帝大笑道，好好好，李明瑞，朕没看错你，有则恭赏，朕准燕国公请册你燕国公世子的折子，另外朕将燕国公世袭罔替的丹书铁卷赐还给你。臣谢陛下隆恩。勋贵人家若是被皇帝夺走世袭罔顾的丹书铁卷，后代中如果出现争气且立下功劳的子孙，只要丹书铁卷没有被毁掉，皇帝是会酌情将丹书铁卷发放回去。所以说，有丹书铁卷的勋贵比一般贵胄多了一分的保证。类似于燕国公府这样的，在开国和复国时都为皇族做出过巨大贡献并立有战功的公爵，皇帝轻易不会毁掉丹书铁卷。当然一般情况下，皇帝也不会轻易地将丹书铁卷赐还。没有丹书铁卷，后代成爵是会降等的，皇帝可以轻轻松松地将不听话的贵胄抹去。李明瑞今日表现得实在太好了，皇帝很喜欢反败为胜的这场马球赛。看南疆使节沮丧且不可置信的面容，皇帝感觉到从未有过的得意，能让南疆和越王臣服，这一点很能满足皇帝的自大心理。他是皇帝的学生，学生出彩，做老师的皇帝一样面上有光。在大唐百官的恭贺声中，皇帝一高兴就不仅册李明瑞为世子，还将扣了燕国公府十年的丹书铁卷赐还。如此恩宠，皇上如此看重李明瑞，表明了燕国公府复兴有望，曾经的第一宫再一次焕发出灼人的光亮。勋贵中又增加了一个重量级的人物，再加上燕国公能影响到京城的神机营，大唐朝野上下都明白往后燕国公府再容不得任何人的轻视了。李明瑞从马背上翻身下来，抹去了额头的汗水，单膝跪倒磕头，臣叩谢陛下天恩，臣肝脑涂地，在所不辞。起来，燕国公世子，只要你对朕忠心，朕是不会亏待你的。臣恳求陛下表彰赏赐臣的队友们，如果没有他们的支援信赖，臣一个人无法对抗南疆马球队。李明瑞将队友们都聚集在一起，左手搀扶着平王世子，低声关切地问道，怎么样，被人看的味道如何？哼。平王世子冷着脸，同样压低声音，别以为我不晓得你的鬼主意，哼，让我做敢死队，如果你不给我十足的好处，我饶不了你。平王世子
平王世子擦了擦鼻子上的血迹，他拼命抢马球的时候受了点擦伤，本来李明瑞提醒过他的，可那个时候他什么都想不起来，只想着把球抢下来抢下来。原来他也有热血拼命的时候。我成亲的时候随你怎么折腾怎么折腾。李明瑞顺毛安抚着平王世子，眼底闪过一丝光亮。怎样？一言为定。平王世子毫不犹豫地跳到了坑里，还很高兴地说，你可不许反悔啊。哎，不会不会。李明瑞连连向平王世子保证。世子保证，随他折腾的是宾客，他们新婚夫妻可不在此列。这时候皇帝从高台上走下来，他一个挨一个的拍着跪成一排的马球队队员的肩头，亲切的同他们说话。赏，朕不会亏待为大唐立功的人。你们虽然只是打了一场马球，但你们扬了国威，是大唐的英雄。队员们齐声说道，叩谢陛下。方才抗晋的男人们忍不住热泪盈眶，他们不仅得了好名声，还有皇帝的赏赐。这场马球赛实在是太值了，状元郎果然没有骗他们，只要他们努力且听命令，他们会得到想要的一切。这群人大多是普通的老百姓，因为他们还算可以的马球技术，李明瑞将他们从普通人中选出来，他们自然也得到了应得的赏，所以他们也很感谢让他们从百姓变成大唐英雄的李明瑞。皇上天恩浩荡，有陛下的维护，臣等战无不胜，攻无不克。等到皇上走到李明瑞跟前时，听到李明瑞让人信服的声音，皇帝的笑容越发的满意，跟在皇帝身后的大臣压下眼底的羡慕嫉妒恨。李明瑞这手是同谁学的？他实在是太让人意外了，拍马屁的功力炉火纯青，他憨厚耿直的面容更容易取信于旁人。由此可见，李明瑞能有今日的地位，不单单是凭着才学和机遇，他是没有机会也会创造机会向上的人。宁老太太看了一眼宁心，见宁心眼里也有一抹的惊讶，她笑道，哦，不是你教的？不是。宁心摇摇头，眼睛弯弯地说道，他是自己想的，我哪能教得了他这一点。不过齐王殿下很小心眼儿，不知他看皇上和他相谈甚欢，会不会吃醋？他……宁老太太皱眉道，应该不会。宁心点头，嗯，谁晓得他会怎么想，李明瑞也不是非忠诚他不可，我看皇上也很顺眼啊。皇帝不管怎么偏执，怎么闹脾气，可他对李明瑞始终不错。李明瑞被直接封为燕国公世子，并且得回了丹书铁券，皇上的这道旨意震惊了很多的人。二老爷的面色异常的难看，听着旁边人对燕国公的恭维，他像着被针扎心一般的难受，但他偏偏不能表现出来，他笑起来也很是勉强。老爷。萧欢虽然心里也不舒服，但还是上前安慰二老爷，压低声音道，还有婚事这道坎儿，我就不信他能无恙地越过去，皇上能封他世子，就能将他世子的名头摘去，可皇上总不会前脚将丹心铁券赏还，后脚因为他的言行不当惦记不该惦记的人，就将丹书铁券收回去的。丹书铁券在燕国公手中，老爷将来成爵位也得感谢他呢。二老爷面上的笑容更显得真诚，他点头道，说的没错，我是该好好谢谢我这个侄子，若是我有成爵那一日，我一定不负欢儿。嗯，老爷你记得切就好。萧欢娇羞地瞄着二老爷，水盈盈的眸子满是春色，他那张以喜以嗔的俏丽面容格外的动人。为您妾怎么都愿意的。二老爷差一点把持不住，
萧欢紧致丰满的酮体带给他的不仅仅是感官的刺激，还有许多禁欲的快感。二老爷迷萧欢迷得不行，在萧欢身上他忘记了许多东西。不过他若是不舍得权势，不肯向皇上开口怎么办？二老爷想起一事，忧心忡忡地说道：万一他胆怯背弃了约定呢？贤妃娘娘会逼着他开口的，如果他所言的人不是他，我看他的好日子也到头了。萧欢冷艳一笑：哼，他岂是好惹的，整人的手段多了去了，一旦他背弃了约定猎取他人，宁心不会让他得意太久的。二老爷显然有点不太相信萧欢的判断。宁心有那么厉害？我同他在江南交过手，领教过宁心的厉害之处。萧欢的眸子闪过一丝怨恨和复杂，如果换一个人，他也不见得会输得一无所有。宁心行事的诡辩，只有亲自同他交过手的人才会明白。二老爷听见他这么说，虽然对宁心有多厉害不以为然，但他无法抱怨萧欢说的不对。况且贤妃娘娘怎么会让他入宫分薄地宠呢？萧欢提醒二老爷：您看他长得那个娇媚柔弱样，他不是狐妹子谁是？他那副柔弱的外表骗了多少人？当年我是好心好意，可是他却在背后对我下狠手。萧欢瞧出皇帝对李明瑞的欣赏，满是恨意地说：哼，他们两个还真是相配呢，全是表里不一的小人。不管怎么样，老爷也得小心他一点，别被您侄子那憨厚的样貌给骗了。说的也是。二老爷这回倒是赞同的点头，李明瑞的表现确实出乎很多人的意料。二老爷即便不信宁心，他还能不信贤妃？贤妃娘娘的经历可不是一般人能比的。南疆使节再气愤不平，此时也不敢说大唐人作弊。南疆不愧是马球盛行的地方，他们每个人都能玩上几手。李明瑞最后时候的猛攻所展现出的技巧，他们是识货的，如果他们冲上前去，只会自取其辱。南疆使臣，朕设宴款待你们，你们总不能不去吧？皇帝见南疆使节的脸色不好看，龙心大悦。在宴会上，朕也会同你们探讨南疆的问题。礼部尚书，你帮朕好好的照顾远来的贵客。臣遵旨。礼部尚书等人挺起了腰杆，底气十足地面对南疆使节。以前他们对南疆使节很客气，可现在大唐帝国的手下败将而已。皇帝乘坐御辇返回皇宫，这期间皇上竟然让李明瑞同坐御辇，这可真是皇恩浩荡。最让跟随众人心惊的是，从御辇里传出了好几阵皇帝的笑声。李明瑞起码在侍奉君主上很有一手，不是谁都能把皇帝都笑的。齐王骑马跟在御辇后不远的地方，他能清楚地听清皇帝的笑声。齐王紧了紧缰绳。李明瑞，齐王的布置不缺李明瑞，可齐王却不愿意看到李明瑞站在皇帝那边。除了有宁心的原因外，他对李明瑞也有一缕不舍，是原主的移情作用，还是他本身就很欣赏李明瑞？也许都有一点。齐王苦笑，李明瑞和宁心他们两个人是自己的债主，齐王这辈子除了争夺天下外，还得向他们还债。皇宫交泰殿内大摆筵席，因为大唐赢了南疆，酒宴的气氛很好，酒菜也很丰盛。皇帝身边坐着皇后和贤妃，太后娘娘坐在稍远的位置，在丹陛下是群臣的位置，在西厢摆放着的条桌后面坐着命妇，所有人笑逐颜开地谈笑着。贤妃长袖善舞，尽显妩媚成熟的风韵，她不管是对皇帝还是对周围的命妇，贤妃的表现都无可挑剔。
不管是喜欢亲近贤妃的命妇，还是看不起贤妃出身得宠的人，他们不得不承认，贤妃落落大方的行事态度，实在是比冷着脸的皇后更像是国母。她总能找到机会活跃气氛，而且还能不疏忽皇帝的喜好。交泰殿里有心将女儿送进后宫的人家，心里都有些打鼓，贤妃仿佛也不是那么容易对付的人。皇后越是被贤妃刺激，言行越是木讷，也多亏了长乐公主在一旁穿针引线，没让皇后落到太难看的地步。长公主同旁人交谈的时候，还得时刻关注皇后，时不时的示意皇后要柔和一些，亲切一些，更要注意贤妃给皇后挖的坑。这场宴会最最辛苦的人就是长乐公主。坐在群臣中间同人拼酒的宇文统领目光微凝，口中的美酒突然没了味道。作为皇帝最信任的人，一直伴着皇帝的近卫，他知道许多朝臣们不知的信息，皇上早就有心放弃皇后了，长乐公主再努力维护皇后也是白费。